有朋友问我说：“这个安装一个嘻嘻哈哈那个东西多少钱？”我想了半天啊，我说是不是音效系？他说是啊。我说这个东西他妈也得花钱吗？这个钱现在这么好赚吗？你说的笑声是这种笑声呢？啊，还是这种笑声？还是这种笑声？还是这种笑声？还是这种？你别笑。还这种？这种。我没有想到啊，这么简单的东西还有人不知道的，就是我在我这根本不是问题的一件事儿，分享给大家吧啊，一个小红花的音效器啊，不需要花钱的啊，就这么个东西啊，小红花音效助手，然后这边点开这个主播音效，这里边有好几千个呀。随便点啊，啥都有，你去选择你自己喜欢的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可以把任何一个设置成键盘上面，比如说这个兄弟这杯酒啊，然后我们点击它的右键设置快捷键，然后你想放置在你键盘的哪个区域啊，你就点哪个键盘就行了。比如说我放置在这个 W 这个键子里啊，点我再点 W， 哎，它就出来了啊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所有的东西啊，你自己去选，这音效足够你用了吧？然后这里边还有一个这个背景音乐啊，我们也可以去单独去设置啊。这是一个 DJ 的，这是我设置的，这是这个曲子啊，然后啊，你可以设置很多个，怎么去设置呢？下载好一个曲子啊，放到这个文件夹里边啊，这是我刚才下载的。然后我们右键点击，然后去选择这个曲子，打开 OK 了，就这样了。选完之后呢，然后我们右键点击，还可以设置快捷键，把它放到某个键子里边。然后呢，哎，你一点击它就出来了啊，很简单，很容易的。操作起来非常方便，音质也不错啊，大家听一下。啊，是这样的，基调啊查询没有屁用啊，我研究半天不好使，有大神自己去研究看好不好使啊。然后这里面是其他的设置啊，它这个是可以闪避的。什么叫闪避呢？哎，我点开这个，比如说一个特效啊，哎，我那个音乐，哎，它就没了。哎，特效完成之后，音乐会起来。哎，自动起来是这样的，然后这个是控制这个音量大小的啊，好多的快捷键我们都可以进行一个设置啊，自己去研究，这个东西不难。讲一下怎么去下载这个东西吧啊，不需要花钱的啊。咱们这个打开这个百度上搜索小红花助手，然后第一个一般都是广告，咱们往下翻啊，看这个主页里边是 yx.xddd 什么，这个是啊，这个是，然后我们点击啊，点击完之后下载这个电脑版 OK 了啊，下完之后也安装就 OK 了啊，就没有很简单的。